朋友们，你看这个管子被蚊子咬了这么大一个包。今天帮忙来给一位独居的老人家更换一条洗衣机进水软管。这位老人说，他家的洗衣机不光是管子坏了，而且在洗衣服的时候，这个水也放不出来，很小，好像堵了一样的。他说是这个水龙头坏了，让我给他更换一个水龙头。我现在打开这个水龙头，这个水不是很大的吗？很显然不是水龙头的问题啊。像这种情况，一般就是这个洗衣机进水这个滤网堵塞了。像年轻人在家里面的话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很简单的一个活，只要把它取下来，给它清洗清洗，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你说这么简单的一个活，他还会喊人来搞吗？这个还不一定。因为老人家嘛，他有的很多都不懂。那对于我们这些搞安装的这些人员来讲的话，那还不是举手之劳的事情。毕竟每个人都有老的时候嘛。好了，现在给它更换完成了，现在开水试一下。现在好了，打开这个水的话，像一个小瀑布一样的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再见。